去年十月一的时候，我听说，其实我在家里面的时候就知道过孔大爷去世的事儿嘛，但我没赶回去嘛。然后我听见我妈，那个时候我的心也特别的难受。然后，但我再就没想那个事情。等我十月一回家专心祷告的时候，正好帮我妈妈看家的时候，祷告的时候，在2012年10月15号那天早上的时候，我起来祷告。当我祷告了一段时间以后，神的同在突然降临在我的生命当中，就突然神的同在就很强烈的降临下来。他说：“我宝贝，我带你去一个地方，你起来和我飞。”然后我就觉得我的灵，就是我闭着眼睛在祷告，但是我能够很清楚的看到我自己和主离开了，就是我自己的灵和主离开了，但是我的身体还是有感觉的，我的肉体还是存在，就是我的意志还是清醒的，但我灵里面也能够很清楚的知道我的灵和主去了哪里，包括我从我家那个院子里离开的，我家院子是什么样子的，我到天上的时候，我甚至还可以站在空中俯瞰我们那个村子，还可以停留一下看一下村子的情况，然后之后继续的上去，然后最后透过地球的表面，然后进到宇宙的里面。到宇宙的时候，神就像知道那个有一个门一样的地方，那个地方神告诉我叫宇宙洞，也可以叫宇宙门。通过那个地方，然后直接就可以到天堂上了。但我到了天堂的时候，神就领我在那个天堂里面行走，我们就在那边走。走的时候，突然走到一个很大的建筑的面前，那个建筑特别的大，就像咱们地上的法院一样，感觉很威严，好像是特别办很重要的事情的地方，而且就像审判人犯人的或者是审判罪人的地方，就像地上的法院呢。而且那个建筑外面好像还挂着一个牌子，就像类似一个标牌，证明这个建筑的作用。我就里面感觉就像法院。完了，我就和主走进去，那个大门也是很大很大的，很庄严的。我们就走进去，走进去了之后呢，里面呢就像运动场一样，像体育馆一样，然后一排一排的那个椅子，周围四围都是一排椅子，地中间是很大的空旷的地方。然后我就和主坐在最后一排，然后我就看见地中间有很多人在排队，就场地中间有很多人在排队，然后。我好像看见打头的那个人，我认识。我说主，我好像认识那个人。主说你可以到跟前去看一看。我到跟前一看，呀，我说这不是我孔大爷吗？我说主，我可以跟他说话吗？主对我说，你可以跟他说几句话。这个时候，孔大爷先看到我了，他已经注意到我了。他说你怎么来了？我就觉得他很惊喜。然后之后，因为他去世刚一个多月嘛哈，然后我见到他了，你知道我的心里特别特别的激动，还有我见到孔大，心里特别特别激动，因为我就觉得这太重要了哈。然后我得先看看他什么样，天，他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我就从头到脚的打量了他一番，我就看他，我看他特别的谦卑，这种谦卑在地上人想那么谦卑都谦卑不出来，他特别的谦卑。委身那种感，就是他生命中就散发了一种特别的谦卑，然后呢，脸呢就是粉嫩粉嫩的，然后还放光，就特别美，特别那种美，你知道吗？特别健康，然后就是放光，粉嫩粉嫩的，很年轻的感觉，特别年轻。我就心里知道的是我孔大爷，如果按照地上的那个面貌认他，根本看不出来。但我就知道，大约多大了？大约好像也就是20几岁到30岁之间那个样子。然后就特别的英俊，就那种感觉，年轻的那个小伙子呢，那个年龄哈、然后他从上到下穿的是一个连，就是一个完整的洁白的衣服，就是衣袍，我感觉好像像衣袍一样，就是一个洁白的袍子，然后头上戴着一个金圈，我心里就想，不是冠冕，是个金圈，是个金圈扣在头上，我想，哎呀，没得着冠冕，因为我很关心他，我关心他在天堂上他得到的是什么呀？然后我一下注意到他脚是光着脚的，没有穿鞋，是光着脚。后来我问我妈妈，我妈妈说是他天上都是光着脚的，在圣洁的里面是光着脚。然后我看到他，我就很仔细的端详他，然后他也很开心见到我。他先对我说：“你要理解你的母亲，你要原谅你的妈妈。”你的妈妈常在我面前夸奖你，这是你不知道的。这个是关于你自己的妈妈。对，他先对我说，
然后之后，因为我觉得那个时候我和妈妈之间一直在这个地方，我就觉得我妈妈对我不够关心了，不像以前那样了，所以我心里面对我妈的地方有点伤害。但是我不知道我孔大爷他一上来就对我说关于我的事情，而且他说那个我妈妈在他面前总夸我，但我在我妈妈一句都听，就是我妈妈从来不在我面一起，在我小的时候从来都就一直夸我的，自从到了我结婚以后，我妈妈从来没有夸过我，特别我就是全心寻求诊了也不工作了，我就感觉我妈妈从来都不夸我。不愿听。然后之后孔大爷上来就对我说，你要理解你的妈妈，你的妈妈非常爱你，她在我的面前总在我们的面前总夸你。是。她说出这话的时候，我的心里面立马就觉得很温暖，就觉得很温暖，我的心里好像其实就感觉说动我的，很触动我。嗯。好，我就觉得孔大爷很关心我，而且他很关心我，他对我说，你知道吗？你的使命是很重大的。对我说，你的使命是很重大的，你一定要好好追求神，完成神对你的命定和托付。我觉得真的他很关心我，他先说我的，然后他就说，那你要告诉你云依依，那时候我觉得你应该在悲痛的里面，他说你告诉你云依依，一定要好好追求神，努力为神奔跑，到天堂了就没有分开了，就再也不会分开了，到天上我们会永远相聚在一起的。然后我就觉得他是让这个话让我告诉你，我觉得也是让你心里面得安慰。他说从读了俺都没说，就算俺有病啊，可是临走呢都没说出来，哎呀我这样了哈，你以后怎么地啥的，从来他一句安慰话他都没说，也不告诉你也不说怎么做，那也不告诉我在世上怎么做，我走以后你咋地哈，从来啥都不能说，一句话都没说，但是我就对这方面好像挺那啥的。你看这就是接着你精灵里头他告诉我了，是不是比幼体告诉你还开心，当时我听这些话真的可给我个很大的鼓励。所以我就觉得他给你一个方向，对，让你那个时候，因为我感觉当时后来你跟我说你特别的迷失，对对，不知道他去世了以后你应该服侍神呢，还是照顾家人，对对，就是的，正在你最迷茫的时候，然后他对我说，他说你告诉你一定要努力奔跑，然后之后为神好好干，全心全意为神活，他说到那个时候我们还会在天堂上相聚的，就再也不会分开了。我就觉得那个时候因为这种分开让你特别伤心，他就是告诉你我们还会相聚的，不会再分开了。像回应他的感觉，就是当你听到的时候，你听到他的情况，你的感觉是什么？是借着这个祷告给我挺大的鼓励，给我挺大的帮助，只要不对真的叫了劝到他这个环境里，总想他这些事，真的在这里头真走不出来。神王林翠接着他那个祷告跟我一交通，哎呀，我说神呐，那我还得去扶着你的，只要我每天做事，主啊，我能做到你的心意啊就行了。我说这就是我的盼望。我看完这个意象，我还有一句话，我等一下想起来。那我见到我孔大爷的时候，我还说他，我说你来这里怎么样啊？他说，他很谦卑的说，我是蒙恩不配的人。因为这句话当时我也觉得挺感动的，但是他很谦卑对我说。我就是很好奇啊，我就问他，我说你来这里怎么样啊？我孔大爷很谦卑的说，我是蒙恩不配的人。我说那你在这里快乐吗？他说我每一天都被神的荣耀充满，快乐这个词在这里是形容不出来我的心情的，就特别好。当他说他的妈妈常常夸奖他这个事情，你觉得是他本来知道还是不知道的？他不知道。他不知道。他不知道，他妈常跟我和我家弟兄往撒。这不俺俩在教会都待三年了吗？完了，俺常在一起交通，他妈妈提起他，他不知道，从来没当着眼面说过他。有没有向其他教友提起来？没有，没有，就是向你们提起来。就俺们几个说在一起说，没有当别人说过这事。所以这句话，你觉得是真的从？对，是他那是从孔弟兄他那，孔弟兄那里听来的，嗯，就是他本来不知道的事情。对对对，那不知道。另外就是关于你问神到底你要做什么这个问题，然后回来就回答你这个问题。回答我了吗？对对。感谢主。我继续去观看，我就发现，地中间有一个很大的天平，天平的后面有一个长长的大桌子，桌子后面坐着一个天使，拿了一个本子在那里拿笔，好像在记录什么一样。然后我孔大爷说，好，我不和你说了，轮到我了。他说你看看接下来要发生什么事情。我就站旁边看，
然后我孔大爷被叫过去了，叫过去了就有两个天平放在地，就是一个天平两个秤盘放在那里，其中我孔大爷站在这边天平的盘上什么也没有，但这边的天平上放了很多的砝码，我孔大爷就站在这个天平的前面，然后呢当他站到那里的时候，这个天平就开始上下这两侧就这样晃反倒了，然后在晃完以后呢，我孔大爷这边就跳起来了，就是他这边就跳起来了，那边是下去的，然后我里面就神就开始回应我就知道了，那边的砝码就是神给我孔大爷自从他被拣选开始给他的恩典，这恩典是让他借着这些恩典可以为神做多少事情，就是这个是从什么时候算起呢？从你信主那一刻算起，从你信主那一刻起，神就将一大堆的恩典给你，为了让你去为神去做。那你站在这边就是衡量你为神到底做了多少，你所这边的天平，我孔大爷站这边的天平代表的是他用在神拣选他到他被接走的这段日子里，他靠着这些恩典为神做了多少。那很显然他做的没有神给他的多，那么他这边就跳得很高，这边完全沉下来，他这边完全跳起来。哦，这个结果就是这样的，就好像量一量你到底为神做了多少一样。而且这个时候是从他被拣选算起的，我觉得这挺公平，我心里想。然后接下来之后，我就听见天使在旁边拿本子就说，好的，就是他很公正，而且就很严肃的说，孔弟兄是不合格，就是不够被分到神要让他住的地方。我这个时候心就很担心，我特别替我孔大爷揪，这心就揪起来了，就因为他做的就是和神给的特别的不相符。所以呢，当他就是就好像这个地方就是一个人在这里称完称以后量完以后就要被分到你要住的地方，然后那个当天使说他不合格的时候我就很担心，可是神立刻有个很大的声音出来说，对那个天使说，我的怜悯够他用。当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的眼泪在灵里面，我觉得我都哭了，我觉得神太有爱了，我觉得上帝的恩典太伟大了。他就对那个天使说，就是说我的怜悯够他用了。然后立刻就过来两个天使，然后就带着我孔大爷去他被住的地方，他就被分到一个叫一等区的地方，然后之后他就跟着那个天使走了。神的爱让我特别的震撼，因为他说我的怜悯够他用了，觉得特别是被神的爱感，虽然按照他拣选那天他做的不够，但是神说他怜悯够他用，他就被分走了。所以当我看到这里的时候，我就特别被神感动。我还看到另外一个姊妹也同样站到天平的这边去衡量，但是这个姊妹她是一生为神奔跑了20年，就是服侍教会，她付出特别大的代价哈。然后我也很好奇她的天平会怎么样，然后当她站到天平的时候，天平也开始上下晃上下晃，哎，到一个时刻停下来了，她的天平是平衡的，就是没有倾斜，是平的。她的评价就是她一生所做的和神所给他的恩典是相符合的。立马就说他被分到优等区，就像 A 就是好的地方，他被分到好的地方去了，然后就有天使带他走了。然后我也心里也特别特别的高兴。这个异象结束了以后，主就说你们每一个人到后来的时候都要有这样一个平衡的过程，就是你们一生从你们被拣选的日子开始，我所给你们的恩典和你们所做的那个衡量会到秤上去称一称。我想问你，孔弟兄，你觉得他侍奉的时候他的心态和努力情况是怎么样呢？就是特别努力在教会，特别努力，特别的顺服。对呀，顺服，顺服，特别顺服。你不管大事小事，难事不难事，他都有个顺服的心，教会什么他都参与干。而且特别的安静，然后之后就是默默的为神做那种，啥不说。我每次回教会的时候回我妈妈家，看到我孔大爷，我都觉得他特别付出。我寓意的意思是说，我孔大爷被拣选到他被接走大概有12年的时间，是不是？对，但是前8年的时间他完全没有在教会的里面。对，没有。而且那个时候你们都信，我俩在那个三江打工了。对，你俩都信，但是都没有服侍神。没有。然后他只不过是心里默默的支持你聚会啊什么的而已，是不是？只有最后这4年他进到教会的里面，对，而且是因着生病回来的，是吧？这4年的时间他好像一步一步的走进来了，对对，一步一步越来越靠近神了， 是吧？嗯。但是我孔大爷是个特别乐意做的人，然后就总是在
为教会做这做那哈。做什么事情呢？就是教会里面有很多杂物，很多的工作，因为农村教会有房子呀，然后各种各样的农活啊，农活嘛，那他都干，他都做。然后我孔大爷在这四年，他很全心追求神的时候，在人看来哈，对，他很努力，嗯，但是他的心是一步一步的向着主，但是他也没说心灵的那种敬虔的程度还是没达到一个和神特别亲密的关系，是不是？只是说他在完成一个基督徒的正常的一个责任一个义务，他做他应该做，作为一个基督徒应该做所有的工作他都做了，是不是？嗯，然后在最后有病的时候有多长的时间呢？九个月的时间、嗯，他在家里面是怎么样呢？与神的关系是怎么样呢？在那个青那个窝，他开始那个窝还对神跟神的神的关系还算挺好的。咋说挺好？他有时读经啊，他读经他也祷告。我们刚就是刚最后有这个两个多月了，软弱，他说我这个我找不着神，他觉得他找不到神，他就是找到，说找不到神，他说他找不到神，他心里就是他自己离神远了呗。他也不祷，也不祷告，也不能读经了。他说他没有祷告，还是你不祷告？我他跟我他。他虽然这四年有做很多的工作，在教会里面帮助，但他里面与神的关系还是不是很亲密的关系。他已经没有病之前跟神亲密。今天祷告的时候呢，那么主又带我到天堂上，然后之后，今天我觉得当我一到天堂上，我心里就特别清楚，因为我已。没有任何攀升，直接就是第一层天。进到第一层天的里面，我先看到的是地面，我很留意那个地面。地面的上面都是什么珍珠、钻石、玛瑙这样的珍宝，但是我感觉就像散落，随便像散落在地上一样，因为就像草坪那种感觉，很普通很普通，只是用来装饰的，而且他们也被好像有园艺工人一样，把它们摆成不同的造型，然后做一些造型装饰的那种感觉。然后就是装饰这个地面，然后我就在那里面走，我看到很多的圣徒，然后大家有的人在全心全意的敬拜，有的人在很认真很认真的祷告，然后有的人在一起交通，就觉得都有事情干，每个人都在忙着一些事情，但是那个气氛特别的祥和，就是在那里面行走的时候就感觉到那种神的同在的那种温柔的那种感觉，然后很祥和很祥和。好像沐浴在一个什么样的里面一样，就沐浴在神的同在和荣光的里面。在天堂上，神的荣光不像我们看到阳光那样，就是一个光射过来，而是它像雾气一样，就像雾一样，天气那个雾，像雾气一样弥漫在那个里面，能够很真实的感受到那种荣光，而不是说像我们现在看到那种光，它不是那种单单的光，它是带着一种物质一样的东西。我就在里面行走，觉得特别舒服。然后走着走着就到了一个居民区，就是一排一排的房子，好多好多一排一排的房子，整个就是那一个地方就像是一个区域居住的区域。然后我就走着走着的时候，突然主对我说，你到那间房子的门前去敲门，有一个人在等你。是我在走的过程，我心里面就有一种预感，今天我好像要见到我孔大爷，但是我努力的克制这种预感，我不能自己的意志占上风，我不能有自己的想法，我就想我不能有自己的想法，我就回避我的预感。但我感觉主特别的喜乐，因为我从早上祷告的时候就心里喜乐，我就感受神好像今天给我预备了一个礼物，很是个惊喜，所以那种喜乐就是有一种感觉，你知道，我就很开心。然后我就去敲门的时候，我就想，哎，我就心里特别深的有一种感，我心里面特别深的有认同感，就觉得是我孔大爷开门。但是我想不要看不要看，我就感觉我灵里面很刻意的回避去看他是谁。然后门就开了，然后他就走出来，我就觉得是个中年男子，然后就是很好，他就说，他先说话，我就感觉我就很刻意不去看他。他说，我很久都没有见到你了，你不认识我了吗？他知道我没有去看他，我感觉他知道我没有去看他，他特意引起我的注意。他说，我很久都没有见到你了，难道你不认识我了吗？因为我不想认识他，我心里我不想去认识他。然后他对我说，你不认识我了，哦，那好，我去面对他。你的意思是，你不想去，你的思想去想的是他。对对对，是我想回避我自己的思想，但我知道那种感动是神放在我里面，因为我觉得太巧了，这个事情太巧了，
今天我刚刚想到我孔大爷，怎么今天就是今天我们要讲我孔大爷的见证？我想不可能今天又见到他的，这肯定是我自己的想法的。但是在那一时刻，我知道了我要顺服神，因为确实是在那个里面，所以我就放下我自己了。其实我自己的想法有的时候还是比较强大的。然后孔大爷就开始对我说，他说，然后他就领我进屋里面，坐到他的屋子里面。我也留意看了一下他现在的状态，因为我很关心他，我知道他是我孔大爷，我就很关心他。然后我就看他，然后我就觉得他像天使的面容，就是像天使的面容，脸都是放了光的那种，就感觉他的皮肤是，就像好像他的皮肤是清透的，是清透的那种感觉，是透亮的，没有任何浑浊，然后是红润的，就是特别的红润清透放光，那个就像真的是在天堂上才能有的那种美好的那种状态。然后也是穿着一身洁白的衣袍，还是很简单很普通。然后他就坐在那里了，完了之后他说，啊，我在这里面很好啊，我在这里面每一天都感受着神所感受的，我觉得这在地上来对我来说，这是我每天的寻求，我多么期望我每天每时每刻都能感受神所感受的。然而在天堂呢，他们每天都感受着神所感受的，想着神所想的，然后就每一时刻好像他们不论是天使还是他们立刻就能接受到神那个时刻所心里面所发射出来的想法。如果他在那个时候为哪一个人的罪很忧伤的时候，好像所有的人都会掉眼泪去哭的，为那个罪人。然后接下来他说，你告诉你予以，他说你知道吗，我每天在这里面看见你予以的生活，看见地上的你们，就是我母亲你们教会所有这些生活，对他来说就像看电影一样，是很清晰在他面前播放的。所以他看到你每一天像陀螺一样从里屋转到外屋，再转到院子，再转回来，然后去忙碌那些杂事那些活的时候，然后当你像陀螺一样转的时候，然而你的生命却一天一天的枯干，是不是现在这种光景？真是这种光景。你现在灵力很枯干，每天都在忙碌着这些事情，然后这些事情你就围绕着这些事情转啊转啊转啊，这样这种状态。现在忙碌世界上这些人，外头这些活，屋里外的活，但是读经祷告的时候没有亲近神的时候。然后我孔大爷就说，你告诉你予以，然后每一天哪怕有那么一点点时间，放下所有的工作，就是专心安静的把那个时间交给神，然后去亲近神。他说你特别特别的需要，你需要和神连上，他最关心的是你的生命。对对对对，那是真是。他其实在没去世之前那两个月就告诉你不要干这些工作。对对对 对, 对，他就是要关心那些读经祷告。今天他又一次接着我告诉你的时候，你才真的明白他当时为什么说的这些话，为什么说这些话。你现在理解了，这个就明白了。他让你放下的工作是为了让你有时间安静下来去亲近神。对，那是。因为这个比工作更重要。对对对，这是关系到你生命和灵魂的事情。对, 对, 对，是。所以今天他就告诉我说，我看到你每一天像陀螺一样旋转的时候，我特别忧伤。他说我为你特别难过。他说因为我不是在以一个丈夫的身份在对你说这些话，我是站在主的心意里面，看到你每一天那么去做地上的工作，太可怜了，而没有时间去亲近神。对。所以啊，他让我告诉你，就是好好的把时间给神，静下来亲近神。他对我说，你不要担心你现在这个高血压这个病，说不要担心他，神会医治你的，你要首先恢复你和神的关系。我觉得他对你说你不要担心这个病，神会医治你，比我们在地上任何人对你说更有意思，更会给你对神有信心，在这个疾病上面对神会更有信心，是不是？是，因为现在你真的很担心，是不是？那不咋的，真担心，我从来没有这病啊。哎呀，感谢主啊，这又给我个极大的鼓励，要不就又陷在这软弱里头了，就得。哎呀，我说神呢，这就神是察验心肺腑的，神知道咱的心。这在这个光景，知道你软弱需要的哈。照着你的需要。那照着你需要，接着你就给我。感谢。主啊，真感谢你，真爱我。我说，你说就知道我这光景，你就接着往里催来鼓励我了。我说神呐、啊，真是你多少的是我，哎呀，真亏欠神。而且他还说，你是我妈妈最重要的同工，因为我妈妈身边，在我孔大爷活着的时候，我觉得我孔大爷是我妈妈最重要最知心的同工。我孔大爷去世了以后，他就是希望你能够成为我妈妈很重要的同工，
他说你如果是我妈妈最重要的痛苦，你都安静不下来，不能和神有一个很深的关系，你没有办法去帮助我妈妈，因为我妈每天忙着教会。哎呀，我说神呢，真感谢你。就是说上帝特别知道你现在的需要。嗯，那就是啊。今天呢，借着这个祷告，借着我孔大爷这个祷告，让，嗯，你知道就是要还要继续为神去干，继续为神去做，嗯，对，而且为神很好做。而且我在遇到我孔大爷的时候，我看到他房子很简陋的，嗯，很朴素的，就是只有一个床，然后房间也很窄，然后就觉得就像一个坑，就像一个公寓一样，就是一个公寓的感觉，就是很普通一个公寓的感觉。然后他就当时我他没有对我说，但我从他的里面好像感受到他的心，就是希望你被当你被接走的时候，你一定不要分到天堂的第一层。嗯嗯嗯嗯，他很希望你得到很多很多，对对对，他好希望他所认识的每一个人将来都不要分到他现在所住的地方，对对，他希望他们都他所认识的这些人将来都能得到神很丰厚的基业，最好。嗯，所以我就觉得他每天他都为你祷告，他说也让我告诉我的母亲，嗯，因为你和我妈妈更近一些的教会，嗯嗯，他说你妈妈心里面现在全部都是担心，是不是？是是是，我妈妈现在都是担心，嗯，他担心教会，担心自己的家庭，嗯嗯，担心弟兄姊妹，每一天都是担心。他说你母亲心里面的担心都快把你妈妈给撑爆炸了，全部都是担心。真是的，真是对光。